大亮点就是裸视3D 沉浸式体验、AR 扩增实境以及那个 AI 沉浸式体验，还有3D 的地贴，这些都是着重在视觉的效果。我们希望让大家来玩的时候能够因为这些视觉的特效，然后会想要做拍照，然后或者录影，然后再上传到个人的社群媒体，来达到一个扩散的一个效果。这个科艺之旅当中，我们设计了很多首次在台南出现的裸视3D 的这个视觉效果。除了用昆山这个地名去延伸出这个大禹的祝福这一个主秀之外，另外我们还运用了台南的这400年来著名的一些古迹，做成一个古迹的列车，然后带大家遨游这400年。还有大家最怀旧的，就是比如说台南小时候大家在玩的童玩，比如说这些打弹珠啊、俄罗斯方块啊、铃鼓啊、小鸭啊，我们把这些玩具跟童玩融合在我们的裸视3D 里面。在我们的沉浸式体验里面，我们除了回顾400年来的这些古迹之外，我们还让大家看到了从以前到现在的台南这些年来的这些演变，然后所以变成说我们利用一个时间跟空间的维度，从400年前的台南一路回顾到未来的台南，我们发出一个讯号，告诉大家说未来的台南应该是长成什么样子。然后结合了比如说跟台南有关系的这些音乐人，然后这些文化古迹的内容、自然的场景，融合在这次的科艺之旅当中呢，希望大家更认识这400年来台南的变化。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看到我们台南跨世纪科艺400科艺之旅哈，那充分显现了这个我们用一些科技可以从我们过去回溯过去，一直到看到现在，一直到展望未来。那尤其是对自己的名字来做藏头诗，我相信很多市民，我觉得一定会觉得很新鲜。好，那用自己的图像来经过生成式 AI 来做成这个古代的或者是一些相关的戏剧人物我觉得也是蛮好玩的那所以说欢迎各位好朋友福老西大的带小的亲子，不管是到和乐公园或者来这边观赏我们一些跨世纪的这个科艺之旅，我觉得其实都是非常好。那我相信在展期期间一定能够让很多市民朋友留下深刻印象。那不管是在哪一个在货柜屋，或者在这个裸视3D 每个小时表演4次，这些都是会让人很开心、很惊艳的。欢迎大家来到和乐广场观赏我们跨世纪科艺400之旅。2024台湾灯会在台南，2月3日到3月10日，邀您一起来台南赏灯。大家好，我是杨秀怀，欢迎收看1月29號禮拜1的中嘉台南地方新聞。立委陳廷輝甲議員郭信良、陳怡丁、周麗珍、陳秋平甲高通良等人共同發起寒冬送暖關懷弱勢活動，東部佇灣台南市6區甲永康專門區發送物資，總共幫助超過5000戶。由立委陳廷輝甲前議長郭信良等人共同發起，愛佇台南寒冬送暖關懷弱勢的活動，今年已經邁入第22檔。一早起，位於安南區郭信良的服務處廣場就客滿人潮，服務處人員正準備一袋一袋物資要來發送。離現場結合真濟善心團體，有台南市登錄慈善愛心會、好第一食品、甲肯尼斯公司等。另外，社區還閣準備免費的點心，要讓民眾來暖胃。立委陳廷輝一早起嘛特別前來關心。今年已經登錄愛心會咧有發放，甲今年已經22檔哦。這22檔發放的白米，甲整個物資呢，已經超過非常的多嘛。感謝社會各界的庫存，
希望呢，咱遮会当付出呢，会当互所有的家属户度过一个好的年，而且恭祝大家新春愉快。乐爱心慈善会伫每一档伫过年前，会特别联合着民间的爱心团体、公司以及善心的人士，共同来筹集物资，来发放予需要的家庭，互因一个会当互因过一个好年。按现场有参加的爱心单位，有淑华老师伫现场替咱写春联，搁有台南市整体造型交流协会意见交谈哦，搁咱沙仑里办事处的大哥大姐们提供免费的点心，搁有成员长照机构举办着趣味活动。闯关的活动搁安南区卫生所有派一台义诊车来免费义诊，X 光片、健康检查、施打流感疫苗希望若有需要民众会当去登记。上午9点一到开始发散物资，现场还有义诊、义诊以及疫苗的注射，甲书法老师免费写春联的活动。今年寒冬送暖，甘布伫个原台南市的6区。以及永康甲闸门区来发送，李立伟陈廷辉甲议员陈怡丁北区的服务处，上午还有社团法人台湾省会计师公会，嘛特别捐赠1000包的白米，互家属入户。非常感谢哈，其实我们办寒冬送暖已经22年了，那我们很感谢我们会计师公会，这当中加入我们的行列也有8年的时间，他一直以来都协助我们在白米的部分，所以我们这一次我们有总共整个扩大范围是有4000户的中低收入户，这样的一个大的规模，其实真的很感谢很多人的帮忙与支持。那我们会计师公会来这个号召，然后呢有更多的团体从白米到物资，所有各种物资都来帮忙，所以这就是集小爱变成大爱。我们看到陈廷辉委员跟陈怡贞议员在基层生根的实力。那所以他这一次才能以陈廷辉委员才能以高达70%以上的得票率，赢得我们台南市北区的立委选举。那我们会计师公会就是看到陈廷辉委员跟陈怡贞议员基层生根的实力，所以我们就借由他的协助，搭个便车，把我们会计师公会募得的白米，透过他们的协助，分送给有需要的民众。立委陈廷辉表示，今年拄好立委选举的结束，进前宣布要将选举补助款捐出来作为关怀弱势族群。而这届寒冬送暖活动只是第一波，未来还会针对弱势的儿童、青年、甲家庭以及偏乡等弱势持续来关心甲帮助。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市流浪动物爱护协会联合市议员郑志杰服务处举办让幸福农庄来活动，要伫过年前替流浪动物找一个温暖的厝。台南市流浪动物爱护协会一直以来致力伫咧用爱终止流浪，为毛小孩找幸福。27日特别邀请到郑志杰服务处、台南市动保处、龙山里办公室、原市集、大庆街元和宫、惠腾家电等团体共同举办犬猫送养的活动，希望伫春节过年前，会当为这古水的人找到好主人。那在我身后呢，旁边这些呢，就是我今天的服务团队。那在我的右手边呢，今天就是协办单位之一，也就是我们这个所在地是我们东区的龙山里，我们许福明许里长。那再过来这一位呢，就是我们的社团法人流浪动物爱护协会，我们的郭顺雄郭老师。那今天芝姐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这是我们第2次跟这些爱护流浪动物的好朋友，还有我们的许福明许里长一起在这一块绿地。我是第2次参与协办，那也谢谢动保处支持我们那么多的疫苗。但是呢，郭顺雄老师跟我们许福明里长，听说已经在这边协办这个流浪动物已经有超过10年了，相当的不简单。那我要在这边呼吁我们台南市民好朋友，对于这个毛小孩的饲养要有正确的观念。就是说，你养了它，你就要爱护它，把它当作家中的一份子，不要因为它小时候可爱，那它长大或是生病了，你觉得你不想照顾它，或是它再也不可爱了，
你就把它任意的遗弃。我在这边也要呼吁我们台南市政府，请你们加把劲，拿出点魄力，针对这个流浪动物的安置，可以赶快有一个作为。我知道在这个仁德区已经有找到一块地了，跟这个台南市我们那个吴宇环议员正在进行当中。那如果市民朋友你们有看到这段影片，也请你们支持我们想要为流浪动物，为台南市的流浪动物来做点改变，捕捉这个流浪动物，我们就把它做结扎。但是就希望不要再回放了，那这也不会造成交通问题或是攻击事件，那也不会有无止境繁殖，那这样有一天我们台南市的流浪动物才可以得到解决。也因为春节期间，正在伫外地工课、读册民众，拢希望会当载着毛小孩返乡过年。主办单位这次嘛安排免费注射狂犬疫苗活动，前100名民众各当得到电筒1台，就处各类属主拥有参与。协会创办人郭顺雄老师表示，目前民众对着爱护流浪动物的观念愈来愈提升，举办送养活动，就是为了有效降低政府机关减少流浪的犬猫遭受到意外伤害悲剧发生，也希望会当为浪浪找到一个厝。市议员曾之杰指出，希望透过这次活动，解决流浪动物问题，让台南市真正成为对浪浪友善城市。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台南大碗爸今年推出双龙贺薪水福袋，内面除了有商品礼金以外，还阁有机会抽 iPhone 15。台南大碗东百货2年的福袋，2月10号，农历正月初1，将伫个金丰路大门口现场来贩售。今年限量300份。每份现金500块，内面除了500块的商品券，另外还有香格里拉饭店的餐饮抵用券，业者保证绝对是物超所值。另外还可用参加 iPhone 华联加行李箱的抽奖。新春福袋只要500元啊，比往年还要便宜。那希望让大家都可以轻松的入手。那这个500元里面呢，我们包含了一张500元的远东商品礼券。那另外还有100元的10组的餐厅的抵用券，另外还加送了300块的香格里拉的一个餐饮抵用券，那还有大圆柏的一个餐厅的抵用券，这个金额价值大概是1000元，相当的超值。那所有的都还可以再参加抽奖，有10项大奖，头奖是这个价值29900的一个 iPhone 15的手机，那以及珍珠项链，行李箱。还有俊士眼镜等等，总共有30项奖品。如果正月初1福袋买无到，另外百货业者还阁结合7大庙宇，对农历的29暝2月9号到14，每天推出限量100个天管束缚的小礼物，有鹿耳门天后宫的龙年岁钱，台南树顶大天后宫的开运钱宝等，每天无同的庙宇，民众只要消费满288块，就用来免费兑换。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主席基金会伫台南举办冬令发放活动，同时还有西北祝福，由志工带领感恩号甲照顾号斗阵祈福、斗阵围炉，相当温馨。主席趁几年前伫台南林地进书堂安平以及嘉义联络处3个所在办理冬令发放，这次总共发放予2320个照顾号和感恩号。比以往增加2成，很难得就是在岁末寒冬的时候让我们整个照顾户不止参加岁末祝福还有围炉还有包含外场的义诊、义检包括还有茶道、花道、童玩最主要最后还有一个祈福区。当天主席师兄师姐也带领大家斗阵祈福，聆听正阳法师的开示祝福影片。并带来精彩的手艺表演。台南市社会局长卢宇聪也特别到场，发送贺岁红包，送到新春祝福，特别具有意义。那也非常感谢我们慈济基金会还有呢我们这次政府呢在弱势关怀的一些照顾服务。那也祝大家新年快乐。其中主席照顾号龚女士也特别就台分享伊家先生当时面临病痛及经济困难的时阵，主席您是如何一路陪伴，自身克服困难的过程。我真的在这边没有朋友嘛，那我遇到事情我就是不知道跟谁讲，那我也不可能一直跟大陆的
我哥哥姐姐他们讲，我怕讲多了他们又过不来，就会担心。那我就是这一路来，真的很感恩慈济，整个都是他在就是支撑这个小家庭啊。因为公公是有半年小，是婆婆跟公公哈啊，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就辅助他小孩子，就是比如说读书啊因为他那时候从大陆有帮他活动后，大家也斗阵欢喜的围炉，煮者志工更是精心设计上菜色，澎湃果美味的菜肴，除了互港问好甲照顾好，提前感受过年团圆的气氛，也感受到煮者的温暖关怀。台南新闻出海采访报道。台南市安平火车站2顶新桥含12座顶头，伫安平区内热烈了结。不过现场的焦点是60名美女女生，一位一位穿着蓝色礼服、地花的豆色的女生，行伫了境队伍当中，马上吸引全场目光。我们今天这么早来，会不会冷？会，超级冷，超冷。大家一起说，超冷。但是我们热情如火。所以今天跟这么多姐妹一起出来是第一次。对，应该全台湾也只有我们吧，对吧？我们是首创哦，超棒！多多支持武媚娘。队形摆开，就亲像是大型选美现场，摄影师手中的相机更是无停过，会有遐尼大的规模，是因为安平火车站福德进行前往祖庙开工启灵了后。特别举行的基安绕境活动。我们第一次出60位，然后就是我们从一开始到就是头饰服装，就是总共花了半年的时间去准备，然后头饰就是也是赶到就是昨天早上7点我才赶完。伫庙宇绕境当中，会当定定看到内心的身影。衫的色水也会依照不同的神明来改变。这一次是以宝蓝色，因为我们的神明主教神明是福德正神，所以我们以宝蓝色去呈现。然后如果像妈祖，我们就会以橘色、红色系去呈现。关圣帝君我们就会以绿色系去呈现。这是在当来该团内生人数上济一摆。规工的绕境，内生需要专程行路，虽然辛苦，也毋过为这场绕境活动增加袂少话题。台南新闻出海采访报道。台南市第一届元坤杯国际青年橄榄球邀请赛伫台南信大展开，市长王伟棣甲理事长杜元坤共同开球，宣告比赛开始。9、3、2、1，台南市政府甲台南市杜元坤橄榄球运动发展协会共同主办第一届元坤杯国际青年橄榄球赛。邀请来自国内外11支高中队伍参赛。王伟棣热烈欢迎所有选手聚集在台南工场比赛，并特别感谢杜元坤理事长投入大量金钱甲心力，致力发展橄榄球运动，精神使人钦佩。王伟棣也希望来自国内外队伍拢会当伫台南的球场，不只是比球技，也交流友谊，这会提升橄榄球运动的风气。杜元坤院长秉持着对橄榄球的爱好。数十年来投入大概应该至少1亿元的经费来参与我们橄榄球，这个是何等的胸襟气魄，何等的热爱。那现场我们南一中校友会魏理事长还有卓董事长其实这些都是来为我们所有的球队来加油打气，那我也感谢各位的付出，也希望在这么好的场地里面，不仅是来自日本、来自韩国、来自北部、来自北方，以及所有在地的台南市的球队，以及我们国中的橄榄球队，能够在这个地方有最好的不仅是球技来竞赛，也是友谊的交流，更是能够让这个橄榄球运动向上提升。理事长杜元坤表示，过去是伫咧北部举办赛事，这次转来到故乡举办国际比赛，除了是咧推广橄榄球这项运动，也为国家培育体育人才。我们有11个高中的队伍，还有2个国外队伍，还有我们4支我们在地的国中球队。
我觉得这个是对我们打橄榄球的人最大的一个鼓励，就是我们把橄榄球以后在台湾发展的6化。什么叫6化？第一个基层化，第2个普及化，第3个专业化，第4个企业化，第5个职业化，第6个国际化。我们一步一步来执行。我想在台湾的橄榄球，尤其是我的故乡台南市，发展橄榄球是最适合不过的。那所以今天很高兴有机会呢，在我们市长跟局长，还有各位我们市府团队，还有各位议员、各位立法委员，还有各位神拜的帮助之下，有机会站在这个讲台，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声。那我相信我的前辈黄茂清前辈必在天上微笑。他已经在上帝那里了，他知道我们会把台南的橄榄球继续带上光荣的那一刻。湾分杯参赛队伍包含中英中学、台南一中、台南六信高中、嘉南北斗高中、宜兰罗东高工、承德香山高中、台北建国中学、新北地位高中、桃园观音高中，以及来自日本石川县鹤来高校、甲韩国木浦市天安武城高中等队伍共同参赛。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若是常常巴肚碰风，也是落赛必结，出现这款的镜头，就要注意咯。医生表示，这可能就是肠燥症，要透过药物甲调整生活习惯来做改善。台南市立病院胃肠科的医师廖建章表示，大肠肌躁症常常有落屎或者是便秘，伴随着腹肚胀胀、腹肚痛、恶心等。一般好发伫年轻到中年的女性，如果病人落屎几啊礼拜，食药拢无改善，就要怀疑是大肠肌躁症。肠躁症的患者的话，一般都是比较容易好发在就是年轻人到中年人，那以女性居多。那大部分来门诊的症状，他都会说，他常常拉肚子，拉很长一段时间，那吃个药都没什么改善。所以遇到这类病人的话，我们都会就是帮他做就是理学的检查，确定他不是其他胃溃疡或是肠胃炎造成的问题。那这时候我们就通常就可以得到一个诊断，是肠躁症造成的。饮食一般那些容易造成胀气的，像是豆类、奶类，它都比较容易造成引发肠躁症的症状。所以透过药物的治疗跟饮食的就控制的话，就会让它的症状得到很好的改善。医师表示，虽然大肠肌躁症的致病原因，目前医学的研究并无完全清楚，但可能跟生理、心理或者是环境遗传有关系，嘛有可能是肠道的运动比正常人较敏感。因此，除了靠药物，另外嘛要靠生活甲饮食的控制，尽量避免容易胀气的食物，亲像豆仔类或者是牛奶等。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1月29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顺怀，咱再会。